这边是趣味小生活。今天呢，我在这边教大家一个关于如何治疗咳嗽以及感冒的一个小窍门哦。大家看到了，我这边的话是已经准备了一盆水，然后呢，我们还需要什么呢？就是一个橙子。橙子很常见的，我们准备水呢，就是说，首先的话，我们先用水把橙子洗干净，先把表皮都给洗干净。这样是避免橙子上到时候后面的步骤啦，会影响到橙子的一个干净的一个程度哦。好，橙子洗干净后呢，我们需要做什么？就是在橙子的顶部，把橙子的顶部给切开。对，切成这样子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我们再准备一只干净的筷子。然后在橙子的顶部呢，戳一些小洞，只需这样子戳几个小洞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是在刚才橙子上戳完小洞后，我们撒入食盐，我们撒些盐在橙子上面。好了，撒这么多就够了。然后呢，我们再用刚才的一个戳洞的筷子，然后我们再轻轻的把食盐带入刚才戳的洞里面掉，让食盐呢能充分的融入到橙子里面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把刚才切掉的这一个头呢，我们把它盖上。我们盖上这个刚才切开的那个橙子的一个头部后，放半个小时，让盐充分的融合到橙子里面，只需要放半个小时就可以了。好，时间到了呢，然后呢，我们把刚才这个盖子拿掉，拿掉的我们直接把橙子给切开。我们把橙子切开后就能吃了，这个呢是非常好的效果，能治疗我们现在的一个咳嗽啦、感冒，特别是冬天的一个像病毒特别多，所以说很多人容易咳嗽、发烧、感冒的，可以说用一下这个方法，能很好的去治疗咳嗽、感冒这些的。大家快试试吧，把这个技巧分享给家人和朋友们吧。